天空突然摔下只小鸟，女人抬头一看，发现无数只鸟儿惨叫连连，啪啪啪的砸落地面，吓得两人急忙躲进小车，还迅速摇动把手关闭车窗。很快，地上就铺满了蛋白质，场面只能用一个字形容，那就是诡异。而与此同时，树上的红苹果全都融化腐烂，三文鱼也迅速发霉变质。这一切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原来就在那天，阿娇正吃着蛋糕去赶集，春风拂面，心情相当美丽。就在她想啃口红苹果时，突然愤怒的妹子找到了摊贩，她怒斥这些苹果全是烂货，随后还递给阿娇看。阿娇顿时傻眼，那苹果竟然烂成了黑炭。老板赶紧打开木桶，我勒个乖乖，桶里的苹果也全都腐烂，一股恶臭随风飘散，众人全都忍不住喷出隔夜饭，臭味所过之处，瞬间让玉米摊的玉米、新鲜的公鸡蛋全部变质，一时间臭气熏天，农贸市场瞬间变成呕吐现场。这些苹果可全是刚摘的，摊贩赶紧带他们到果园查看，眼前一幕惊呆众人，那树上的苹果全都变质枯萎，还流出了粘稠的溶液，从高处看过去，苹果园就像中了黑魔法一样。如此古怪的现象很快让波利士赶到现场。阿娇认为食物能在几秒内腐烂，可能是致命的细菌导致，而不可思议的是，除了苹果、玉米和鸡蛋，其他的蔬菜却没有丝毫影响。两人赶紧去附近农场调查，当两人困惑地来到仓库，发现这里的玉米也全部腐烂，甚至连刚下的蛋都未能幸免。通过分析发现是盐酸所致，显然是有人在搞破坏。随后在回去的路上又发现10几个胃痛的学生，医生说他们有个共同点，全都吃过同一种冰糕。人命关天，两人不敢怠慢，急忙找到了冰糕店老板。不料更恐怖的一幕即将出现，冰箱里的冰糕突然腐烂，长出黑毛，还变成了绿水。阿娇怀疑是牛奶有问题，于是来到了后院的养殖场，发现奶牛全都翻起白肚皮，全都没有了气息。老人不甘心想去摸脉搏，幸亏阿娇出声阻止。突然噗嗤一声，我勒个乖乖，奶牛身体竟然爆炸，瞬间喷出了刺鼻的黑水，熏得几人都快忍不住，老人更是差点撒手人寰。眼看线索就此中断，而腐烂仍在小镇里四处蔓延，他们赶紧回警局分析资料，发现出事摊贩都有共同点，他们都是同一家餐馆的供货商。随后急忙赶往这家餐馆，刚好遇到小海端着厨余桶走了出来。原来餐厅的食物也都烂成了浆糊，显然餐馆也不是罪魁祸首。阿娇认为是老板的同行用这样的方式让他经营不下去，可老板却是行业内的天花板，没有人能比得过他。顿时阿娇又陷入了迷茫，眼看线索就此中断，老板看他们还没吃饭，于是拿出了祖传的厨艺小鸟烤葱花。酒足饭饱之后，两人正准备离开时，一只小鸟哐当一声砸地上，阿娇抬头望去，天空居然下起了鸟雨。他们连忙来到养鸟的地方，遗憾的是没有任何发现，只看到小鸟的身体不停地流出黑色液体。养鸟的厨娘认为小海的女友嫌疑最大，她跟老板的关系十分糟糕。阿娇赶紧来到菜园询问女友，可她虽然跟老板关系不好，但餐厅也是小海的资产。突然她发现香菜也发生了腐烂，而其他的蔬菜却没有变化，这一幕让女友也蒙了圈。当天晚上两人应邀参加晚宴，阿娇认为这家餐厅肯定有问题，只要餐厅用过什么食材，那这种食材就会发生腐烂。而他们刚烤过小鸟，天空就下起了鸟雨。正说话间，奇怪的事儿突然发生了，女人发现惊恐一幕。 Look down。我勒个乖乖，精美的饭菜发霉变黑，盘里的生鱼片迅速变质腐烂。用这样的食物招待客人，这家店真是堪比黑店。大春吓得慌忙站起来，周围的客人不停的呕吐，宴会现场顿时哀嚎声一片。这场严重的用餐事故让老板当场大发雷霆，不仅苦心经营的餐厅毁于一旦，还要赔偿大笔的医疗费。眼看小海走来，直接将怒火宣泄在他身上。谁也没想到，第二天怪事又发生了。昨天还活蹦乱跳的老板，现在居然已经凉透了。更吓人的是，就连湖中的鱼类都泛起了白肚皮。很显然，弟弟小海有重大的嫌疑，于是他们赶紧去找小海。女友却说他业务繁忙没在家里。正在阿娇失望离开时，突然发现了冰糕袋子。女友说这是小海最喜欢吃的牌子。阿娇赶紧打开冰箱，果然里面的冰糕全都腐烂了。这一下阿娇瞬间明白了一切，小海吃了雪糕安然无恙，而在当晚派对上，小海也吃了食物却没有反应。于是阿娇赶紧找到小海，他让他吃一口食物，尽管小海一脸蒙圈，但还是配合的吃了一口。不料食物并没有腐烂掉，难道是吃的不多没有效果？于是阿娇让他多吃一点，小海只好又吃了起来。阿娇突然说
You killed your brother. 小海一听勃然大怒，生气的跟阿娇争吵起来。突然，食物瞬间开始腐烂变质，就连活生生的龙虾也失去了生机。真相终于大白，原来只要小海生气就会放出超能力，他吃过的食物全都会腐烂。如果你有这样的超能力，想用它来做什么事儿呢？关注海川，为你呈现精彩的电影世界。